他今天离婚，特意嘱咐我们今天销毁。您看一下啊，所有的物品都喷漆了，咱们赶紧销毁就完了，结束这段感情。今天我们来到销毁报废处置厂，除了处理常规的生活和工业废料，这座厂房还有一项非常特殊的业务，就是帮助有需要的人去销毁处理他们的婚纱照。在我身后就是昨天前天两天积累下来的要销毁的照片，来自上海的、广东的，大概30多个客户。这个工作台就是婚纱照粉碎师的工作场地。这个是咱们南方客户邮寄过来的婚纱，他今天离婚，特意嘱咐我们今天销毁。前两天来了一个小伙子，他说的原因就是因为彩礼那就没谈成，咱们赶紧销毁就完了，结束这段感情。喷漆完毕的照片给客户再发一下，客户再检查一遍。做这个行业之前呀，有十几年的国企工作的经历，希望通过我的这个工作，能够让那些处在低谷的客户朋友们尽快走出来。